有甲乙两个袋子，分别装有一至十的球。今从两袋中各取一球，是求二号球，二球的号码差为五的几率。啊，两个球是号码差为五的几率，各取一个球，所以十乘十，两个号码差为五，一、六、二、七、三、八、四、九、五、十，啊，这就刚好差为五。那颠倒过来一样，所以是五乘以二等于十分之一的几率。